哈哈，无开麦克，嘿，大家晚安，大家好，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阿辉，我是辉记恁的网络好厝边，大家晚安。背好痒，但我刚刚抓了一下，应该是还好。来跟大家打招呼吧，哎，这次星云月，晚安。哇，你最近好像蛮常来看的，感谢捧场，感谢捧场。你好，欢迎你来。然后还有我们的伊藤绿茶等等，可以双厨狂喜。对，我知道，我发现我的观众里面有好一部分也是会去看校署的。对，那等一下，好，那个关于等一下看校署那件事情，我们等一下再说。然后伊犁晚安，嗨，欢迎你来。阿蛮，小贝讲 N3 Copy， 但是买无，我也没看到我在 Seven 也没看到 N3 Copy， 就是我有稍微查一下，然后发现就是除了咖啡口味之外，确实好像有出 S3 我去看的时阵，刚看到咖啡的，那无就是其他正常的口味的，所以嘛无买。鸟米果水阿蛮欢迎你来。伊藤绿茶跟猫猫卡爱都来了，那我可以跟你们说一下，我那个叫什么火扫画给你们的卡户的奖品都寄出去了，所以你们可以收一下。对，真的假的？你连咖啡口味都买不到？我看我家附近那家咖啡口味的还剩蛮多的，可能没有人要买。对，真假的？你那边买不到？天啊！下次可以试试看咖啡口味的 Airwaves 吗？我好像很少吃口香糖其实我蛮少吃口香糖的，但是好啊，可以试试看。感觉是提神加提神因为有些人吃口香糖不就是为了提神吗？加个咖啡口味好像确实蛮提神哦。也许我也不晓得。找你家附近的便利商店都没有啊？还是没进？他有没有可能预估说就是这个口味太奇怪了，也许没有人要买，所以说不定有一些店就不进了，也是有可能。对，像是火嫂有一个很喜欢的化工咖啡，一个很特定的化工咖啡，就是在某部分全家会卖，但是最近我们附近的全家都不卖了，所以它也没什么东西可以喝。可怜呐，还好我都喝苦的要命，也还好，其实也还好我都喝别种咖啡，所以我还喝得到。N3 Coffee 吧，想好烧了，你咖啡嘛看无半包，真的假的？哇，那还好因为我是上礼拜就看到那个染墨莉莉他有发一个，就是他有拍到这个东西，然后我一看就哇，咖啡口味我陈火蛇应该要来吃一下吧，所以我就趁着上礼拜我就先去买了，买来之后就一直放着，放到现在。我那时候就想说，完蛋，要是被买光，我不就没得开箱？所以还好我有先买起来，没红烧料的免价，原来如此。有可能看价位，那个后价也没有多的空位，对，好像有一些地方看起来蛮明显，就是没有进的，好像也是会有这种情形。好啦，奇怪，我刚刚明明有放，好吧，那我只好再放一次，再放一次我们今天的主角，咖啡口味多利多滋，好像太大包了，我明明开播前有把它放好了，是怎样啊？好啦，我们来开今天的主角吧。好想吃榴莲的乐事吗？我没有吃过榴莲我不知道会不会害怕榴莲的味道这个有点不确定。哇，我开7点是不是开太尴尬了？还是因为很多人不知道我改时间？我感觉今天来的人蛮少的，可能是大家还准备要吃饭吗？还是怎样？不晓得。好啦，大家听得到我开这个的声音吗？可能蛮吵的，但是感觉要有仪式感，必须爱有这个仪式感，让大家听一下，怕没开。但打不开算了，我用剪刀好了，是怎样？林峰晚安，欢迎你来。林峰，我怎么觉得你的头贴我是不是看过啊？但是我对你的名字没有印象。你是不是在我的 shorts 有留言过？是不是？嗨，林峰你好，晚安，欢迎你来。伊利等咧煮食，原来如鸟。安尼你会使当做迄个广播咧听，可以把我当成电台来听吼。我放弃，我要用剪刀。对啊，有可能吼。你有用手账在写 VTuber 的开台时间真的假的？好酷哦！太酷了！哇，那如果你想练台文的话，我觉得就是如果是有在写手账的朋友，可以直接在手账写台文，会进步蛮快的。虽然我不太有，但是我之前在读书的时候，就是
我就是开始不管是什么科目啊，不论是就是那个有很多科目本身跟台语没有关系，因为我是双主修，我本来是别的学系，然后我就在我自己原本系上的课的笔记，我也都用台文去写，然后台文就进步蛮快的，我觉得蛮有趣的。如果你有想要练的话，也许可以试试看。你还拍照给其他 V 看过，好酷哦。可能我比较，因为我不一定会寻其他 V 的那个，所以如果你有 po 推特，我有时候也不一定看得到。不过如果如果是有我的 fan art 的话，我基本上会定期去寻啦。有时候会漏看，我尽量不要。可以试试看哦，可以试试看。真的蛮酷的，那个是真的蛮酷的。就是等一下可是我先闻一下闻起来是有个玉米味啊，本来就是玉米片嘛，没有特别闻到咖啡味，我觉得闻起来没什么咖啡味，不知道等一下吃起来怎么样。然后我现在想到一件事情，就是我如果摸到它，然后还要再摸键盘滑鼠，是不是有点不妙啊？那时候做过最酷的事情，就是除了用台文写我自己个人的笔记之外，那时候有一堂课，反正就是教育相关的，跟台语文没什么关系。然后我们那组的报告就是报告会分工嘛，就有些人会负责做整理资料，负责做那个 PPT， 然后有人负责上台，然后我是负责上台的那个。然后我那次那时候组员也很少了，好像只有我跟另外2个，反正就是他们都蛮好讲话的。然后我那时候就是整个母语意识超级有，然后我那时候就还蛮，我现在想想觉得也是蛮疯狂的，但是还蛮赞的。我那时候就跟教授说，我可以用全台语报告吗？他就说好啊，如果有人听不懂，我再教他们问你。然后我就真的用全台语报告了。对，那个报告好像是统计学的报告吧，然后就是它的内容跟台语文没有任何关系，然后我就自己想办法用全台语把它报完了啊，好赞哦！我也是蛮拼的很好玩，大家有机会可以试试看。好了用筷子吃，对，突然想起来自己是亚洲人了。对，亚洲人的电脑桌肯定会有筷子吧？没错，平常那个叫什么？松鼠症囤积的免洗筷啊，没错，我是亚洲人，我用筷子吃洋芋片不是洋芋片，我用筷子吃玉米片。好的，欧拉夫晚安，欢迎啊，奎宇晚安，欢迎，你好。同学会不会觉得我超怪？会啊，连我自己都觉得，但是就是我觉得我也没有在做错的事啦，就是教授说 OK， 然后我拿到分数，然后我的组员也 OK， 那我想没什么问题。对，你说怪吗？确实，我一直都没有很害怕跟别人不一样，所以应该是没关系啦。对啊，很爽哦。对啊，根据国家语言发展法，台语也是国家语言之一，应该拿来用一用没什么问题啦。只是如果教授听不懂的话，我就不会这么做。所以我有先问过，对，如果大家想要这样做，也要先问一下，不然如果教授聽不懂，也蛮困扰的啦，对，不然你会拿不到分数，很不方便。好啦，我来吃吃看啦。其实我先看一下别人怎么说，别人说它看起来就是吃起来就很像是上面有加那个叫什么3合1咖啡的粉哦，不知道这真的会好吃吗？还不错是怎样啊？怎么咸咸的？我觉得还好我觉得不知道，我觉得还好。我看了一下，我在看它的原料啦。我现在突然在看它的原料啦，它里面有食盐跟味精。我觉得那个食盐跟味精的味道存在感太强了，我没有吃到咖啡口味的，我没有吃到咖啡味就是很像原味对啊，麦克风收音很好很脆吧？甜的吗？我觉得还好，没有很甜，就是有味精的那个甜味，但不会到很甜，没有到平均台南料理的甜度，完全没有。MSG
他没有写 MSG， 他就写味精2个字，所以应该是普通的能吃的味精吧。我看一下有没有粉沾到比较多的，我感觉没有什么咖啡味，是怎样啊？闻起来有香吗？就是玉米片的香味，没有闻到咖啡香。我吃完之后再闻，可能因为吃起来太没有咖啡味了，我吃完之后再闻就觉得闻起来其实还是有点咖啡味，可是超淡我觉得闻起来是一个超淡的咖啡味。有刷出不？没啊，有啦，应该不是因为完全不是因为它有咖啡口味才刷出，完全就是因为一碗对它的盐跟味精当然还蛮刷出的。适合当大冒险惩罚吗？不适合。以大冒险惩罚来说，太好吃了。好吃吗？还蛮好吃的。它吃起来像原味，就是有点就是咸味跟味精的那个味道而已，就吃起来就是原味啊。只是怎样啊？只是噱头而已，是不是？是我嗅觉有问题吗？等我一下哦。我现在觉得不可能，怎么可能？我无法接受，是不是我嗅觉有问题？等我一下，我现在要用尽所有手段，我要把我鼻子擤到超干净。等我一下，我觉得会破坏大家的耳朵，我要把麦关掉一下。咖啡味嘞？哪来的咖啡味？没有咖啡味啊，没有咖啡味啊！包装上的咖啡是最咖的地方，真的，它的味道也可能就比较重，也是啦。我觉得它的那个它蛮咸的，我觉得它蛮咸的，可是没有咖啡味啊。哦，你说其他口味的那个起司可能比较重哦。对啦，这个是没有起司味啦，完全没有起司味，它应该是没有加起司，它吃起来就是整个玉米味，就是它原本的玉米片的味道，然后我不知道酸酸，因为它有加一个什么柠檬酸哦，就酸酸咸咸，就这样，就非常普通，感觉就非常原味啊，感觉就是什么都没加。哦，好吧，我发现如果你鼻子整个完全靠近那个玉米片，你鼻子凑超近的话，你可以闻到一点咖啡味，但吃起来零。我干嘛不吃原味的，然后喝咖啡就好？有不是，它的粉太不平均了，我刚吃到一个粉超多又超集中的，然后大家吃的时候一定要把那个有粉的那一面，有粉比较多的那一面一定要朝下，一定要贴到你的舌头上，这样吃就会有咖啡味。但是前几片都没有前几片是真的没吃出咖啡味是怎样？但我刚刚有吃到一片是真的有啦，是真的有，就是咬一咬吗？多利多滋博士，品客不是也要这样吃吗？品客也是啊，反正你那个味道有吃到没吃到，你都会吃进那么多的钠，你就把它都吃一吃嘛，你就给它咸到爽嘛，就是一定要争取给它最大化的吃到它的粉，对不对？我再试一次，有啦。你知道我就是很努力的挑出那个整个颜色看起来就是真的有沾到比较多粉的，才会觉得有就是3合1咖啡的味道。大不了多喝水，是这样子吗？好像也没错啦。好哦，我觉得我觉得买不到不用太伤心，因为它就也我不知道，我觉得整包里面可能大概只有一半或是30%的玉米片是有味道的，其他就是普通原味。对，但还蛮酷的啦，是没有到不搭啦。其实我觉得搭起来不错吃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觉得不够味的话，可以自己再另外拿那个3合1咖啡的粉包，直接自己加、自己沾、自己撒，说不定可以哦。
我觉得还是蛮搭，还是蛮搭的，还是蛮搭，还是倒咖啡粉进去摇一摇，我觉得可以。但我手边没有咖啡粉，因为我家现在没有咖啡粉这种东西。对，啊，好啦，还行啦，没有到很失望啦，但是就也没有到很奇怪。说真的，没有到很奇怪。所以，如果像刚刚奎宇问的，适不适合当大冒险惩罚，我觉得0分，完全不适合，因为它很普通。然后真的很有吃到它的味道的话，就也不奇怪，我觉得不奇怪。所以，它可能只是视觉上让人感到冲击吧。我觉得很普通。下次有出蚂蚁口味的再叫我吃好不好？如果有蚂蚁口味再叫我吃，那个比较特别。会有吗？这在全联买吗？我比较贪图方便，我在超商买的，应该蛮多超商都有。全联有没有我不知道感觉会有，感觉查一下应该可以知道哪些地方有。但是我的观众刚刚有人有说，就是想去买，但是没看到，看起来有可能完全没进货。对，期望值太高了，没错我也觉得，我对它的期望太高了，所以感觉就是没有特别吃到咖啡味，所以还蛮失望的。香菜卖到缺货，感觉香菜的噱头，因为香菜比较常是一个食物宗教战争的主题吧，感觉香菜会比较好卖，我觉得也是合理。对，反正想买的话可以去看看。对，史洛姆你可以去，反正我是在超商买到的，你可以去超商看看。超商看不到，你可以再去全联看看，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应该会有吧，不晓得。不然你可能要去其他县市看看。香菜那款之前有个日本知名 coser 说好吃哦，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才那个吗？然后就买不到，原来如此。哦，我没吃过好可惜哦。好，然后我就讲太多话，我去拿个可以喝的东西来弄一下，来配水喝，看会不会有咖啡的感觉。0分，有玉米水的感觉。0分，好啦，但是当成普通，就当成多利多汁来吃的话，就还是蛮好吃的，还行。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它可以成为常态口味啦。如果它是一个常态的口味，我会买。虽然我平常没什么在吃这种东西，但是它其实蛮多的。就是一般这种洋芋片或是这种类似的东西，不是说空气一堆吗？但我发现多利多汁它至少有80%满有7、8成满，它还算有良心可以买还不错啦。应该是前几口太失败了，但下面的可能我刚刚真的没有摇啦，下面的真的是有咖啡味，可是你连续吃的话，你就会没有发现到那个咖啡味的存在，所以可以吃2片，喝个水，讲个5分钟的屁话，然后再吃下一口。我哪一家超商的多利多汁可以有80%满？我不知道还是我眼睛有问题，还是我对它的期望就是2成满，所以我现在怎么看都像8成满。玉米片比较不怕碎吗？原来如此，我不知道啊，反正我感觉，都要摇一下啊，原来是我不懂吃，好，学会了。还行，我觉得还蛮好吃的。6成吗？哇，你们是多利多汁博士是不是？大家都好懂。我真的蛮少吃这种东西。我怎么还那么胖？是怎样？看这边各种数字，就跟那个一样嘛，就跟那个跟风问大家，请问从1到10我有多好聊天一样，会有各种数字哈。什么1呀、什么 log 9哦，什么 log 9 是多少？你也没跟我讲那个是以几为底呢？我怎么知道？然后什么1哦，然后还有什么最过分的是什么？忘记了，我觉得1已经蛮过分了。1是什么？自然对数哦。还有拍还好，我觉得拍还好。好，反正就这样，随便。至少还没看到虚数的，还没有看到虚数跟负数的，还好。谢谢大家。配牛奶喝喝看吗？会不会变拿铁的味道？是不是？不加数字就是1哦。你早说嘛！不加数字就是1吗？以1为底吗？以1为底吗？真的假的？以1为底？底数是1的话，对啊，底数是1的话都是无限哦，还是怎样？
不要考我数学，不要再考我数学了。没必要是以10为题吗？我不知道，我还回去我忘光了。不需要那种东西，数学不会就是不会。我还想说以1为底是怎样啊？超不实用的。原本想留 I， 谢谢。懂吃之后就能大吃哦，懂吃大吃哦，谢谢。对啊，这边都是数学天才嘛，怎么弄跨不？啊，魁宇感觉数学很好，也不知道为什么，感觉魁宇就有一个数学很好的感觉，对不对？听说魁宇打牌的时候，那个会认真思考，很认真的玩游戏，看起来脸很臭，听起来就是聪明人，喜欢精算的聪明人。装嫩，数学助眠，真的数学蠢材同胞举手，这我完全就是我。屁啦，国中数学28分怎么可能？看不出来，我觉得魁宇完全不像。哦，不讲高中，不讲大学，一定是因为后来数学超强。假的啦！平常都是我在骗我的观众，我现在开始也不太相信大家。完蛋了，没有啦，我没有骗观众啦，只是会跟观众乱讲话啊！对对对，说到乱讲话，我们今天还有一个，我准备了一个新东西，来，准备了一个新东西，可以给大家，可以跟大家用一下。我想说，以后我们又开这种就是没有明确主题，我觉得吃多利多汁不是一个很明确的主题。以后我们开这种没有明确主题的杂谈的时候，我们也许可以用这个。反正我是唐突系 VTuber 嘛，我们可以唐突的聊一些比较严肃的话题，怎么样？不错吧？嗨0287安安晚安，欢迎你来。好吃吗？好吃，但是就是我觉得有点太正常了。就它有一个淡淡的咖啡味啊，就是还不错，还不错。然后我觉得大家应该都不会太排斥，吃起来应该都不会觉得太冲击，但也就不过如此而已。我觉得还好，我觉得还好。好啦，可以买，可以买，我觉得还是可以试试看，说不定是我舌头有点问题，说不定你们的味觉如果比较好、比较敏锐的话，你们可能会觉得还蛮好吃的。可能我味觉没那么敏锐吧，我就吃到盐巴跟味精的味道，然后就是咖啡味比较吃不太到，所以就觉得还好。评价不够好笑，对，没错，评价就是没办法做效果，这是怎样？怎么不出个什么蚂蚁口味？一堆人想看我吃蚂蚁嘛？好啦，我知道放到长蚂，没事，不要乱讲哈。好，然后这个转盘呢，就是我会把我觉得我有稍微想过很适合深入跟大家聊聊的话题随便丢进来，然后当我突然不知道跟大家聊什么的时候，我就可以突然转这个，我们就可以来聊一下。对，然后对啊，当然我们聊天就是大家想到什么都可以讲，无所谓。耶，我们又有新东西，出头作贼哦，出头作贼，放到长蚂蚁来吃，这样就会获得蚂蚁口味。就不用再担心只会吃到一堆淀粉了，你会获得很多蛋白质，不错吧？人类跟宝箱怪的信任，你是从那个 shorts 来的吗？哇，好硬的问题，你该把 VTuber 当朋友吗？好问题，好严肃哦，好，唐突到自己了，我觉得这是个好问题，对。还有乙酸，对，那你知道乙酸是一种甲酸？应该吃起来也是酸酸的，然后就是我不知道我没吃过有吃过的时候你们一定会知道。对，你该把 VTuber 当朋友吗？上次正能量杂谈好像有讲到一点嘛，就是 VTuber 是一种1对多的关系。我觉得一边聊严肃话题一边吃这个有点困难。等下去找校鼠的时候再吃给他听好了。我答案吗？阿蛇友善的大奸笑死。不是 CHOOCH 是乙酸呢，我说的是甲酸吧？是吗？等一下，我忘光了，不要问我有机化学，不要问我那种东西。很看人，我觉得这个答案不错。当家人哦，真的假的？当家人好像其实意外的蛮有道理的。我来说说我的看法好了。因为我发现啊，虽然说当朋友吼，每个人对那个当朋友的感觉也不一样，就是每个人会期望
就是不是有时候有些人会说什么，你这样不够朋友啊，这样子。每个人对那个不够朋友的那个界限或那个认知都不太一样，对，所以我觉得其实不只是对 VTuber， 就是有时候我们对其他朋友，如果你的预期跟他真的能给你的东西有一点落差的时候，你可能会有点失落感，对。你跟朋友也是1对多关系，你这样说也是啦。其实一般交朋友就是1对多嘛，对。朋友的界限到哪里？对啊，每个人的界限不一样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也蛮看人的。对，那至少我身为一个 VTuber， 可以比较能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甲酸是好，谢谢。那个我不想要再承受更多有机化学，我们今天有机化学的部分先到这。等一下谁在那边给我写有机化学或是数学的，我就当没看到哦。好，好啦，正常一般来说跟朋友应该都是1对多吧，应该吧，除非你只有一个朋友，那也蛮特别的，对。好啦，总之，我觉得，好，我能说的是，所有的 VTuber 应该都会希望自己的台可以越做越大。然后，照理来说，他频道有在经营、有在成长的话，也确实会越来越大。对，那这样就代表什么嘞？就是如果他的台越来越大的话，他的观众是不是也会越来越多？所以 VTuber 总有一天啦，当然刚起步的，或者像我这种小咖的齁，就是比较喜欢主动跟我聊天的观众，如果我没有明确禁止观众私讯，对，我好像前几年推文有讲到，然后如果你们有事情要跟我讲，不论是跟我的直播有关，或是什么我哪里出包了要提醒我，这种都可以私讯我，对。但是如果是找我聊天啊，就是我比较忙的话，我就不一定会回，对。那有很多更大尾的 VTuber 就一定会更难满足这方面要求，对，就是我能跟大家分享的。首先，第一个 VTuber 不是陪聊，对。如果 VTuber， 当然有一些 VTuber 来开台，主要就真的是只是想要跟大家交朋友，但是有蛮多的 VTuber 不是，对，有蛮多 VTuber 出来是有些话想讲，或是想赚钱，哎，这也有，没有错，这没有错，对啊，我很明显应该赚钱是不是最主要的，对。好，就是有一些就是出来赚钱的，有一些是出来表演的，有些人是想要当歌星，想要当专心创作的。对，没错，像斯洛姆来当老师的，来普及知识的。我觉得斯洛姆就是用我比较粗暴的贴标签跟归类的话，就是有很重要的话想跟大家讲的那种类型。对，我可能也有点像这样子。对，那就是有一天我们比较发达了，比较大尾了，就不可能真的回每个人的私讯。对，就像你追星的话，就我没什么在追星，但是我稍微就是看朋友限动还是知道一点，就是什么你有很爱的乐团的话齁，就是如果你在那个什么乐团的乐手或是歌手的那个限动，你的话就会不这么做，对，也是会有，对，就有些人可能觉得说我只回1-2个观众会不会对其他人不公平，那我一律不回好了，对，也有这种人，我刚刚卡了一下，我有看到，太深了吧，很唐突吧？哎，色西恩，晚安，欢迎你来。今天喝咖啡了没？好，跟色西恩说一下，就是我觉得咖啡口味多利多汁不怎么咖啡，它太多利多汁了，它不怎么咖啡。对，可以有心理准备再去吃，我觉得把它当普通口味来吃还不错。今天喝了耶，我喝了，对，我喝了，好，OK。可以不用吃，对，我觉得可以不用吃。比起朋友来说，看到比较多是把主播当免费陪玩陪聊，也是有，对。然后等一下，刚刚有个留言我要回一下，谁说的？谁说0287火蛇说观众只是观众，没有，我要澄清。我也想把大家当朋友，我确实也把大家当朋友，但是我身为一个在台上，就姑且是一种虚拟的舞台，我身为一个站在台上的人，我自己也要认知到一件事情，就是哪一天我真的，因为我一定希望我的频道成长嘛，我才能把我觉得重要的事情跟更多人讲，我自己也要认知到，就是如果有一天
我变大伟了，我一定会不可能回所有的人讯息，对，所以就是我也不怕先跟大家讲清楚这件事情，对，就是我自己对待我的以前的其他朋友就不是很热情了，我已经对就是这样，对，就是我不知道这样讲好不好啦。我对你们的热情程度已经远超于我对以前的高中同学之类的，或是对其他以前的朋友了。对，虽然有些人可能感受不到啦，对，但是就是这样。全部淡掉吗？也不知道有没有到那样子，我也不知道，也不至于啦。有话聊的还是会继续聊。对，对啊，有一些观众就是会想要把主播当免费的陪玩陪聊。对，我自己是不会特别生气啦，因为生气也没有用。对，然后就是如果没有啊，就是你可以私讯我跟我聊天啊。那如果你聊的东西我觉得有趣的话，我会回你。对，然后如果因为毕竟我想做的事情很明显嘛。打嗝了，拍谁？我就是想要用台语做一些很酷的东西，然后我也很想要看到其他人用台语去做不一样的东西。比如说有什么，有人用台语讲漫才，我就会马上贴到我 DC 群组跟大家分享。对啊，如果你们有人就是用台语做了什么有趣的事情，你们想要跟我说，想要贴给我看，我超级欢迎。对，我就不说是谁，但是有人就是有用台语画一些二创的 fan art， 对，可能是游戏的，或是游戏的二创 fan art， 有特定观众会贴给我看，对啊，跟我也没关系，我也没玩那个游戏，可是他就是那个对话啊，或者是就是对白的部分会写台文，然后他有开一个账号在放那些东西，对，然后他也会画一些自己生活中的漫画，我觉得那个很酷，那个我会回，对，但是如果你来找我聊天是讲什么早安、午安、晚安。我可能就不会回，因为我不知道你想干嘛。对，讲白了就是这样。对，所以我觉得大家不用太担心，就是你可以试试看啦。如果我不回你的话，就是我有更优先其他讯息要回。对，绿茶说什么？曾经不小心在 Discord 回校署，然后忘记把标注关掉，被指正之后，就在那边的聊天室都很少打字，很怕交流过深的时候出包。哦。我想想哦，我好像还没遇过这种事情。对，那我再唐突分享，反正我没有要说是谁。对，有人传 fan art 给我吗？我刚刚有说，那他有时候会传 R18 的 fan art 给我。对，我不怕跟大家讲，反正不是我在画啊，我也 OK 可以看。对，但是他没有开那个啊，不是有那个小眼睛可以遮起来吗？就是那个敏感内容，他没有开啊。然后我就跟他讲了，然后他以后都会开。对，你看这是可以解决的，他都会开，我也就没问题了，我就没问题了，好不好？对，所以不用太害怕啦。啊，如果你又不小心做错，你就赶快再订正回来吧。对，如果我觉得那个观众自己有没有礼貌这件事情很明显，所以你只要自己会意识到这个问题，会把它再马上订正回来，我觉得都不是什么死罪。对，我觉得不会因为这样子就被ban掉还是怎样，所以我觉得可以不用过度恐惧。但如果你真的很怕打扰到对方的话，我觉得也没问题啦。对，也代表你很在乎你那个推的感受，我觉得也是很好的事情。对，所以可以自己选。那我只能跟大家说，我不能代表其他人，但我只能跟大家说，我 OK。对，你们想找我聊天 OK， 但我忙的话我就不会回。对，因为我就是一个会把自己搞到很忙的人，所以我一定优先回什么？我一定优先回委托，因为那个有给钱，那个一定要先回。对，我优先回委托，不然就是优先回那个叫什么？不然我就会优先回联动，因为那对我的频道成长有帮助。对，或者我邀请别人接访，跟别人约时间，那个我会优先回。对，所以如果我过很久都没有回你们的话，可能我在忙。对，也不一定是我讨厌你们，也不一定是我觉得你们传的东西太没营养，不一定，真的不一定。对。但是你不要传那种很明显就是没什么营养的，我就是真的不会回哦。对，大概是这样。对，我觉得大家可以有心理准备，就是我只能说可以找我聊天，但是你们要有心理准备，如果我忙的话就不会回。如果你们会因为这样感到受伤的话，那最好一开始就不要这样做。对，我好像只能这样说啦。对，
好，林峰说啥？你想问当 V 长相都不好看吗？没有攻击的意思。这完全没关系，对，这完全没有关系。就是我长得蛮帅的，所以我可以作证。没有啦，可能有些人会这样想，是因为觉得当 VTuber 不露自己的脸，是因为自己长得不好看。但其实不一定是因为这样子才当 VTuber， 因为 VTuber 还有很多其他好处，比如说单纯不想被认出来，或者是对吧？奎宇也超爆帅，虽然我没看过，但我相信一定是的，没错。对，还有什么？不用刮胡子啊，不用整理仪容啊。我可以让自己长得像个流浪汉，我还是可以开台啊，我还是长得就是一脸帅哥成火蛇的样子。对，这很方便这真的很方便。对，其实是因为不能裸体挖鼻孔。对，如果你有看那个我跟奎宇的那个那5颗零，就会知道，对，就是奎宇会在开台的时候裸上身挖鼻孔啦，因为这样子，所以才要当 VTuber 啦。没有啦，我乱讲的，没有。嘿，还有什么？想不到了，就之类的，对之类的，反正因为诸多原因啦，选择当 VTuber 有很多自己长得不好看之外的原因，所以很多时候根本都不是因为长得不好看，所以要当 VTuber。对，好。可是陈火蛇在凌晨叫人起来尿尿，好啦，认真讲啊，我很不想戳破这件事情做这种事情就是要先问啊，我那时候有先问啊，我那时候剪了那段之后，我就想说，做这件事情好像蛮好笑的，我就马上私讯银白跟他说，我可以在凌晨的时候就是私讯你起来尿尿，然后截图吗？他说可以，对，我有先问，好，为什么标记会被指正？他如果规定不想要被标记的话，就是因为我想想，就有些人就因为。对 VTuber 来说，除了回观众讯息之外，可能还有蛮多其他事情要做的。所以如果他觉得，因为有些人的那个 DC，我在我自己的 DC 算是比较常讲话，但有蛮多有蛮多 VTuber， 他可能在他的 Discord 的伺服器里面是不太讲话的，或是比较少出现的。对，那他有他的考量，就是他那个 Discord 伺服器主要是就是他宣布一些通知，以及给观众自己聊天的地方。对，每个 VTuber 的做法不一样，但是有些人是这样子，对，然后他用 DC 的时候，他可能比较想要优先就是回复工作上的事情，他可能觉得，因为比如说什么企业室可能有开会的群组啊，或者是有一些联动的群组啊，然后真的很需要紧急找人的时候会标人，所以他会把那个标注的这个事情就是留给这些事情，对。就有点像是我搞不懂为什么我家长辈没有重要的事情也要打电话给我一样，就对他们来说那个就不是什么很严重的事，但是对我自己来说，我就是不希望工作的时候被不紧急的事情打断，所以可能有点那种感觉吧，可能对某些人来说是那种感觉。那总之，如果他有在他的规定里面写清楚的话，就遵守规定；然后如果他没写清楚的话，你可以被纠正之后再改，或是你可以跟他说：“哦，你规定没有写，你要不要改一下？”对，如果是我自己规定没写，然后我突然发现的话，我就会跟大家说：“哎，我好像没写，那我现在写上去哦，你们之后注意哦，哈。”对，大概这样，没错。啊，对，VTuber 还有一点就是可以不是人，对，可以有特别的世界观或是设定，没有错。所以那个食材跟工艺材料的部分我就不回了哈。好，那个大伟 VTuber 很忙就不回了哈。想要经营观众，让观众自己聊，然后把通知关掉。哦，没有啊，有时候保留通知，就是保留可以被标以及保留通知。有一些人是为了有紧急的事件，比如说有奇怪的人在破坏伺服器，有奇怪的人在洗版的时候需要紧急处理的时候可以标。对，有一些人是这样子。那如果他规定没写清楚的话，我觉得他有问题。对啊，如果他规定有写清楚的话，就请按照规定，对，就是你在别人的 DC 伺服器就是要按照规定，没有错。找扳手，那就是看他想要怎么处理啦。对啊，对，反正就是这样子。那别人的 DC 伺服器要怎么弄，我也没办法对人家说三道四的。对，所以我就只能跟大家说，可能为什么会这样做。
对，我只能给大家这些。对，那反正我自己就是有开放大家标啦，但我也还是希望大家，虽然我没写啦，对，但是可以。好啦，我好像还好。对，如果是不重要的事标我的话，我也就是会看。然后我看了之后，如果我刚好很忙，我可能就不会回。没错，对。火蛇 DC 怎么样？林峰，你没有我的 DC 吗？我的那个说明栏应该有，你看一下说明栏应该会有。如果你想加入的话，说明栏按进去就可以加入的。你们是成熟的聊天室，要会自己调，真的要会自己聊天，真的。起床尿尿竟然是剧本，我就说不想突破，不是突破，不想戳破这个美好的那个哦，不要问那么细啦。对，但是还是宣导正确观念，大家做这种事情要先问，对，不然真的是蛮靠北的。标记火蛇起来尿尿，你们不要看呢。反正我真的在睡觉的话，我根本就不会看到。对，大概知道是剧本哦。好啦，知道火蛇是个有礼貌的人，不会乱来，那没问题。对，都是 C 的。火蛇乐乐够，乐乐够是什么意思？哦，尿尿啊！微微你要把我乐乐化嘞 ？OK 啊，蛮欢迎的。确实很多效果都要 re 好，对啊。就其实市面上有很多看起来很疯狂的 VTuber 之间的对话，不一定 re 过，但是可能很多都是有意在做效果的。但是大家不要太认真去想这件事情，没有必要戳破自己的那个美好的那个，不是大家来看台就是来放松的，不要想那么多。对，但是大家也可以打个预防针啦，就是有一些东西怎么说呢？就像我啦，我在很多地方看起来很没礼貌啦。那个也是知道对方 OK， 先讲好，真的够熟才可以这样。对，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就只是单纯的很没礼貌而已哦。那个就不叫做效果咯，那个就是单纯的很没礼貌哦，那个就会被烧哦。对，好，那我想一下，我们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吗？你该把 VTuber 当朋友吗？我没有回答到欸，我想想。好，我给一个稍微有点结论的回答啦，就是可以，但是你如果预期他会给你很多1对1的回馈的话，你很有可能会失望。对，我能说的就是这个。对，那在我回复的过来的情况下，我会尽量回。对。然后，当然，如果你传的东西对我来说，我觉得是很有用的资讯，或是我真的觉得很有趣，我就会多回一点。对，不是本来跟一般朋友不也就是这样吗？就是如果你知道某个朋友对什么东西没兴趣，然后你还一直传相关的资讯给他，他大概就是不太会理你啊。对啊，没错，就是这样，没错。对，所以我想，如果你想要把 VTuber 当朋友的话，你就要把他当朋友。回到刚刚一开始伊里有讲到的嘛，有一些人是把 VTuber 当免费陪聊或陪玩。对，什么叫陪聊陪玩？就是我不知道，我觉得我没有用过陪聊服务啦，但是根据我的想象，或是根据我听我朋友描述，就是他就得陪你聊天哦，就算他对你讲的话题没兴趣，他还是要陪你聊天。为什么？因为你有付钱。对啊 ，VTuber 嘞，对，猫猫说的没错。现实生活中的朋友也不会随时随地陪玩陪聊啊，他在忙的时候他就不会回你讯息啊，对啊。然后如果你一直讲他没兴趣的事情，他就可能也不会回你啊，对，就是这样子啊，对。所以如果你想要把 VTuber 当朋友的话，我觉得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是把他当免费陪聊或是免费陪玩的话，你应该会失望啦，对。当然你有可能找到一些愿意这样子跟你互动的人，那就自己去找吧。对，如果你在其他主播身上没办法找到这些东西，你也不要骂他，不然你只会被骂而已。言上就可以被火蛇骂倒吗？我可能就可以再开一次 OVC， 是不是？再开一次骂倒 OVC， 或是我有想过就是如果哪天真的有一些人就是做了一些让我觉得很反感的事情的话，我除了把他 ban 掉之外，我甚至可以直接写一首歌 diss 他，然后我又蹭我又收歌，好爽哦！这是有可能的。对，你都已经让我不开心了，至少让我利用一下嘛，让我压榨一下，你可以拿来被写成 diss track， 或者是拿来开主题杂谈，专门 for you 骂爆你的一个机会，不错吧？现实朋友真的有对自己的朋友进行付费陪聊项目，也不错啊，对啊。
我觉得没错，我们还是要知道那个，对啊，就是如果你想要强迫一个人一直听你没兴趣讲，一直听他没兴趣的话题的话，建议你付钱，不然，对啊，不然没有人有义务去被这样子对待嘛。现实朋友居然还可以付费陪聊，我也觉得蛮有趣的，从来没听过。对，但我觉得没不行啊，肯定是愿打愿挨，有讲好就好，有讲好就好。对，我觉得大部分事情都是有讲好就好啦，所以今天对于那个我也是顺便跟大家讲一下，对，可以私讯我，但是就是我也会把你当一般人对待哦，就是对，就是如果你传的东西我没什么兴趣，我可能就会句点你。因为一般人就是这样子的，对。然后如果你喜欢的是那个直播的时候的我，然后你不喜欢那个 DC 句点你的我的话，你就不要在 DC 传讯息给我，但还是可以来看我的台。对，没错。对啊，然后如果以后变大台的话，聊天室也没有办法全部都捡到嘛，这也没办法。对，可能总有一天会有这种事情啦，大家有心理准备。对。然后斯洛姆有说到，就是如果你很希望你的讯息一定会被看到，然后会被念出来的话，那简单，你可以投 SC， 没有错。朋友没有不见吗？你说我吗？你说我据点的朋友没有不见吗？有没有可能我会据点的朋友，就是我觉得不见也没差，对，就毕竟也是有一些人，就是可能关注的东西跟我关注的东西差太多了，对，然后可能他会一直传给我一些我真的不在乎的事情。然后我就不知道要回什么，也是有啊，这一定会有吧？就是大家一定会有好朋友跟点头之交的差别，对。斯洛姆这样说也没错，那个不是朋友，那个不一定是朋友，那可能只是认识的人啊。这样说可能比较正确，没有错。我觉得朋友还是至少价值观要有一点接近，然后可能有一些共同关注、共同兴趣，可能比较会是朋友。对，如果单纯只是认识的人，然后他可能真的太无聊了。他可能也没有其他好朋友，就想一直传东西给我，但我又觉得没什么，对我来说没什么重要性的话，我就会据点他。这没办法啊，这没办法啊，现实就是这样。有时候你把别人当朋友，他不一定有把你当朋友，也很有可能有一些人我把他当朋友，他根本就没有把我当朋友，一定也有。但是怎么办？没有怎么办？认知到这个事实，然后 live with that， 就是你就是我不知道中文怎么讲，突然不会讲，就是认知到这个事实，然后跟他共存，对，就这样，不然你也不能怎么办？跟养成游戏一样有好感度差异吗？类似吧，我觉得类似。你对他的好感度跟他对你的好感度可能是两个不同的数值，蛮有可能。你都传废片给我你都传废片给你朋友，不一定啦，就是你要看他有没有都据点你。如果你传给他，然后他完全不会回传给你，然后他看起来也都没有在看的话，可能他就是对废片没有兴趣。对，但是如果你们互传废片，我觉得这个不错的关系啊。对啊，不是之前有那个推特有人发文吗？说那个什么，好像说企鹅会互相给喜欢的人那个鹅卵石哦。对，然后这个就变成一个动词叫 pebbling。然后就是发现人类传废片也是类似的事情，会啊，我也有会这样子做的朋友啊。我甚至还有就是把那个跟我废片品味很接近的人拉在一起，开一个那个小群组，然后那个群组就都是一堆废片，也不错，也蛮开心。怎样？斯洛姆要跟我加强聊天的频率吗 ？OK 啊，你可以传讯息给我啊。如果我不回你的话，一定不是讨厌你，就可能是我太忙了，没错。像我6月就把自己搞到蛮忙的，所以如果我没有回，对耶，有蛮多 VTuber 的讯息，我可能也不一定会立刻回的。对，就是代表我在忙其他事情，忙到忙不过来了。对，那就抱歉。对，我回不回跟熟不熟和感情好不好通常没什么关系。对，就是比较忙，或是我觉得那个比较需要认真回，我可能就会拖一下，会比较慢回。伊里中动物影片 Pebbling 不错啊，我跟火嫂也是啊。就是我们会互相传可爱动物影片，对，然后回到家就问说你看了没？好了，还没看，拿出来看一下，没错，好啦，7点50分嘞，在10分钟就要去校署那边了，感觉可以休息一下。一直要约那个，但是你还没写，
没空写。这我有很多很想约的东西，我也都还没写，数定了。真的很想做的企划，但是想做的企划太多了，所以没时间写。所以我懂，真的没办法。蛮常见、蛮正常的烦恼啦。喂，好人一生平安，谁蛇又可以多活一天啦。是怎样？哇，谢谢猫猫可爱给我300块，叫我起床尿尿哦。你今天从新的网站有办法抖嘞？到底是怎样？我还是搞不懂那个网站到底为什么有时候会有 bug。感谢猫猫可爱的300块，3点了吗？快8点了。好啦，那个猫猫可爱现在有权利在半夜3点的时候 tag 我@我，叫我起床尿尿。谢谢猫猫可爱的尿尿费吗？是这样讲吗？这是尿尿费吗？你刚刚抖内成功也吓到，不是应该是我被吓到吗？好啦，感谢猫猫，太棒了，我又可以多活一天了，好赞哦！也要你3点还醒着，有道理。对。好啦，不过很唐突，不过我通常3点都还醒着哦。对，所以比较有可能是我叫你起来尿尿。有需要这种服务也可以跟我说，我可以视情况开放，谢谢。好啦，这个服务有点太怪了，我们再想想。等一下，校署还没开待机室吗？校署还没开待机室啊！我要怎么贴连结？真的假的？都快8点了，还是因为我很晚给他例会啦？没时间写企划这件事情，你很有感哦。没错，应该很多人都是想做的事情，就怎么讲，写的速度跟不上那个想做的，就实际上把它写出来的速度嘛。没错，我是不是又讲错了？实际上把它写出来的速度跟不上想到企划的速度，对，应该是这样说。这我完全就是我。3点请问我尿尿了没？哦，好啊，伊里你可以3点问我啊，反正我那时候还醒着，无所谓。伊里是不是也有想写的企划还没写出来？大家果然都不是校署没有待机室吗？我现在非常困惑啊！我想说我可以趁这10分钟来尿个尿。没错，斗内叫我起来尿尿，我还真的是打算要去尿尿，没有错。对，巧合。对，不过这样我就不能贴待机室呢，是怎样？啊，算了，我直接贴他的频道。直接贴他的频道比较快。我好想要有降落功能哦，这样我能手动降落。对呀，他 DC 跟 YouTube 都没有呢。但是他人醒着，对，不抖内就不可以尿尿吗？我也太哈扣了吧！确实有 VTuber 会开憋尿台啦，但是我没有要开哦，我没有要开这种的哦。对，我知道不管是哪个地方的 VTuber， 蛮多地方的 VTuber 都有开过憋尿台的，但是我没有要哦。这个可能会伤害身体的，我们先不要，好不好？我们先不要。好啦，我先把发言台，对啊，会发炎呢，会感染呢，不要啦。对呀。不过就我所知，这种台都会包个尿布以防万一。但是我只是知道，我没有要。好啦，总之呢，我贴了校署的 YouTube 连结，他应该是醒着的，因为我刚刚跟他还联络得到，所以应该是会开，这个应该是没问题。对，应该是8点吧，我不可能搞错时间吧？对呀，8点呢。好啦，那也没办法。真言上，你是说尿道烧起来吗？E4V 联动吗？感觉 E4V 不可能开这种E4V Tuber 不可能开这种鼓励大家。靠背好像有护理师 VTuber 开过，但是不可以吧？不可以鼓励大家吧？不可以吧？好，反正我没有要。对，好啦，那大家就手动降落过去吧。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开耶，是怎样？Jumbi 安安今天也是杂谈吗？差不多，但是谈完了，因为
等一下8点的时候，我要去校署那边联动。对他蛮突然邀请我的，但是我想要蹭大伟 VTuber 流量，所以我就答应了。对，所以呢，想要继续看杂谈的话，就是可以按那个置顶连接按下去，你就会到校署的频道。为什么不是待机室呢？因为我看他还没开。对，那总之跳过去，等下就会看到我，没错。鼓励他就有业绩，原来是这样子哦。发言之后就可以找对方。我应该直接去地区的医院吧？是怎样？我还要专门去问说，请问大伟 VTuber，请问你的医院在哪里？我要去找你处理，怎么可能？太好了，刚好晚餐做好了，感谢火蛇。哎，不客气，是我要感谢你还来看我的台。那等一下就可以去校署那边继续看我，好赞哦！医院冲塔，真的感觉不知道哎，这样冲认得出来吗？我也不晓得。好啦，那我还是去尿个尿好了。那我要唐突跟大家说拜拜咯，然后等一下在那边可能会继续吃，大概吧。那我们8点见，希望他会准时开台，大家8点见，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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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